大家好，今天我来进行我难得的1年1次的换机油。我机油已经漏好了，我还没加进去。那我先来解释一下换机油的时机，因为现在好像很多车厂都会说可能1万公里换一次，甚至也有更多的，都说现在的机油是长效。其实是没有错，很多现在科技进步，很多机油可能有长效型的出现，但是重点是用车环境决定了你换机油的时机。像我的车，有在看我频道的朋友应该都知道，我的车很少开，所以变成说你要我5000公里换，搞不好我1年还开不到5000公里嘞。那所以我给自己的定的换油时机就是1年时间，因为以机油来讲，像很多机油上面都有标示它的有效期限，但是这个有效期限它必须还是要看你存放的环境跟开封与否。像以机油来讲好了，目前市面上你只要是正的机油、合格的机油，大概都有3到5年的保存期限，但是这是局限于没有开封，而且你是放在阴凉然后通风的地方保存，不会晒到太阳为基准，你可以存放3到5年。但是如果你只要一经开封了，或者说你存放的地方会晒到太阳啊、高温，或者说潮湿，在这个状况下，可能你的机油存放可能2年到3年，你就必须赶快把它用掉，要不然那个机油都会变质。那像机油来讲好了，如果你的机油已经开封了，但是你不确定放了多久，你可以瓶盖打开闻一下，如果你有闻到机油稍微在发酸，有一点那种酸味，可能有的机油本身就有带酸味啊，但是我好像没闻过。如果你有闻到你的机油有一股酸味的话，那可能都已经在变质了。所以那种机油的话，要么就是赶快用掉，要么就是可能就直接就舍弃不要用了。这是比较偏向于机油的保存方式。那换油时机的话，刚刚有讲到，现在很多车厂可能都会建议你，说我们的是长效机油啊，可能1万公里换一次，甚至可能更长的公里数换都没关系。但是毕竟，当然了，如果你可能都是跑晚上或者都是跑长途，不会塞车，速度维持的蛮快速的话，散热状况很好的情况下，你可能可以8000甚至1万再换，可能没问题。因为说实在话，很多机油的规范都是按照国外的基准，尤其台湾温度又高、湿度又高的话，你机油开封以后，就算关到引擎室里面去，我还是建议可能就是5000公里换。如果1年跑不到5000公里，那就是以1年为基准下去做更换。那换油的方式跟机油量，这个可能因为每个人的车可能都不太一样。像我的车一般如果我没有换机油滤芯的话，我是3公升就够了。那如果换机油滤芯的话，就是可能要准备3罐半，就是3.5公升。那这个基准可能就是各位朋友你们自己依照你的车型或那个车辆手册下去做依据。那再来就是机油滤芯，当然机油滤芯你要每次都换，这也可以，因为毕竟机油滤芯不贵啦，一颗像这个飞鹿的一颗100块，100出头就有了，那品质还不错。那像我的话，如果我没有更换机油品牌的话，我可能换2次机油，我才会换1次机油滤芯。但是我只要一更换机油品牌的话，我就会每次都更换，因为毕竟每个油商他们的
可能基础油都一样，但是他们的调配或者说他们的配方啊，会有些不同。那这些油都混在一起会产生什么状况？应该没有人有做过研究，只是理论上可能会有一些比较特殊的化学反应呢，可能会变比较浓稠啊、结块啊，这都有可能。所以如果在没有更换机油品牌、没有更换机油番号的情况下，你可以换2次机油，再换1次机油滤芯，这是 OK 的。那因为我这次有换品牌，机油有换品牌，所以我就换机油滤芯。然后再来就是机油滤芯，在锁的时候，真的建议不要拿工具锁，例如这种啊，或者说有一种像碗弓那一种，它就有点像很大的套筒，就跟后面这个尺寸是一样，合上去拆。拆的时候难免都会拿到工具，这个一般都会，因为毕竟引擎一直在吸油进去，然后它那个吸力会比较大。要不然像现在很多车有的可能，也没有油尺了，它直接就是卸油螺丝，它就会有自带类似油尺的，你只要灌到会倒流出来，那就是满了。那个就另当别论，所以我今天拍这一片，我并不会教各位怎么去拆，因为每台车不一样，可能工法就不一样。但是换油的机油一定都是有，然后换油的时机跟一些必须注意的地方，我会跟各位讲解。那再来就是。因为像我刚刚讲，像我这型车，我如果不换机油滤芯的话是3罐，那如果换机油滤芯的话，可能就是要多半罐的量出来。那每次在卸油的时候，像我的机油我刚卸下来，然后机油滤芯我也拔下来了，所以我等一下就是等着要测量我漏下来的油量有没有减少很多。如果量，譬如说。假设好了，我3次也有换机油滤芯，那是不是我灌了3罐半进去？那因为机油滤芯它到底会吸收掉多少机油？这个每台车因为机油滤芯有大小之分，所以每台车可能会有的误差量不一样。好，我们先摒除机油滤芯的误差量来讲好了。我们以没有换机油来讲，像我的车是3公升。那如果我3次加3公升进去，这一次漏下来，差一点点就3公升，这个可能在正常范围内，因为像那个引擎串气啊，那个废油蒸汽那些可能会吃掉一点。那基本上，如果你上一次加的油量跟这一次跟卸下来的油量超过半公升以上，那很有可能就是车子有点问题哦，要么可能是你的油底壳漏油，要么可能就是吃机油很严重，这个就要去注意。因为我是觉得就一次的流程就稍微注意一下，这样子会比较好。然后其他的小步骤，在灌油啊这些。可能就没有什么好教的，因为可能灌油就是尽量不要让杂质掉进去嘛。然后灌完油以后，把车平放以后，灌完油，然后先大概量一下油尺的位置，确定油尺有超过下限以后，最少要超过下限哦。有超过下限以后，发动让它运转个几分钟，然后熄火，因为你必须把机油从油底壳往上打，整个润滑完以后熄火，稍等一下，让机油再慢慢的流回去油底壳，这个时候我们再来量机油量。那当然你没有油尺的话，就是像我刚刚讲的，你的油底壳螺丝那边本身就设计类似油尺的那种油量的那种显示那个漏油的话，
那个就另当别论。那像以有油尺的车辆的话，就是发动完以后，等油会慢慢的稍微滴回去油底壳以后，把油尺抽起来看。我建议最少要超过一半。像我是习惯就是8分满，我不管什么车，我基本上我都是加8分满，因为大概8分满。静止状态下，引擎熄火的状态下，8分满的话，当你发动车子在跑的时候，你的曲轴阻力会比较小一点，然后又可以确保润滑性，它的油量的，因为曲轴那边有它会自己把油稍微泼溅上去，让它去做润滑，这样子会比较好啦。当然你要加到全满也是可以啦，但是其实油底壳那边都有做一个安全装置，你不要超过上限太多，基本上还是 OK， 只是你的曲轴阻力可能会变得比较大。其他的应该大概就这样子咯，就是注意机油的保存、换油时机，然后机油滤芯更换、安装上的一些要注意的细节。大致就这样子咯。好，谢谢各位，拜拜。